人间的拥有和失去，是感觉上的苦和乐。你执着着世间情，你就拥有苦和乐。你离开了红尘情，你就远离了爱情和仇恨，你就远离了痴迷，远离了无明苦，更远离了颠倒梦想。爱和恨会过去，情和仇也会过去，过去就会成为历史。平安就是福，平静就是乐，争斗换来的是烦恼，谦让换来的是平安。学佛人只有心中明心见性，你才会破无明见本性，你才能将人间的红尘情爱和如梦幻泡影般的名利得失，用你心中的佛性一直照见到他的五蕴之外的真如本性，你这才是照见五蕴皆空。